什么狗屁极热规则，老子才不信！对面就是便利店，物资都是我的。不到2分钟就能要人命，绝不能盲目出去。欢迎来到极热费城，1000名玩家已投放，每人拥有一间不可移动、不可被外力破坏的初始隔热屋。白昼关闭门窗后，屋内可维持生存温度，但只提供用于照明和慢速充电的低功率维护电源，不提供水和食物。第1至第7天，白昼72度，夜晚8小时；第8至第14天，白昼78度，夜晚6小时；第15至第21天，白昼84度，夜晚4小时；第22至第29天，白昼92度，夜晚2小时。所有夜晚的气温均会降至8摄氏度左右，是普通玩家外出搜寻物资的唯一安全窗口。第30天起，费城将进入100摄氏度永昼，所有初始隔热屋失效。夜间可搜寻水、食物、电池和药品，资源不刷新。白昼则出现高价值昨日资源点，单件20公斤以内的小型物资可收入交易空间，车辆、机组、整桶水等大件只能实物搬运。中央通风站是唯一能抵御永昼的设施，当前由于缺失冷源核心，无法启动。哈哈，我拿到矿泉水和净水片了，我分到了撬棍，有人要组队吗？我用1口水收你这个破烂电机，换不换？外壳和扇叶废了，但核心线圈还没完全锁坏。唯一成长型设备可升级，修复后可在白昼活动3分钟，最终形态可成为中央通风站的冷源核心。距离第1个夜晚还有40分钟。只有1瓶水，抢再多食物也撑不过白昼。想活命，必须先修好风扇。铜线、热麻油、工具都有了，只差一块能供电的旧电池。朋友，用这捆铜线换你手里的旧电池，怎么样？铜线，老子要你腰上那瓶水，整整500毫升，少一滴都不行。小子，你疯了吧？拿救命的水换一块破电池？就这1瓶水你都换出去，下一个搜索页怎么撑？拿救命水修破身扇，纯粹是找死。成交。蠢货！祝你和你的破风扇一起烤成干尸！水没了还能再找，白昼的机会只有这一次。丁，破损风扇修复成功，可形成单人冷却区，白昼安全活动时间为3分钟。隐藏提示果然没有骗我。丁，正午12点，昨日资源柜即将开启，内含风扇1级升级材料。来回160米，毫无遮蔽的暴晒路面，拼了！开门、奔跑、开柜、返回，最短路线2分45秒。一旦摔倒或者箱子卡住，必死无疑。外面72度，谁出去谁便烤肉。时间到，拼了！该死，太烫了！收。差一点，就差一点。系统升级风扇。1级风扇升级成功，满电状态下，白昼安全活动时间由3分钟增加到12分钟。注意，设备升级不会自动补充电量。12分钟，活路开了！全区首次，他竟然掌握了进入白昼的办法。立刻去找到林野的交易编号，我要知道他从白昼里带回了什么。都听好了，100毫升纯净水，拿1块整电池或者1天的口粮来换，少一个子儿都别想碰水。100毫升就要1天口粮，赵坤，你这是抢劫！嫌贵，嫌贵就去喝尿，在这鬼地方，老子说了算。
正常物价，换银线、保险丝和充电配件。我操！交易面板上有便宜水，只要1/5的价格。退单，不买赵坤的黑心水了。坤哥，不好了，林野挂了低价水，咱们的水没人要了。林野断老子的财路。不卖，那大家都别想活。坤，动作挺快，别动他的隔热屋，等他天亮出去，给我死死跟住他。电池已严重老化，最多只能再维持一次12分钟的白昼循环，最后一次足够了。跟着林野，用这张图核对他去过的每一个供水设施，一旦发现水源，立刻动手。被盯上了。跑啊！怎么不跑了？交出风扇和白昼资源点的位置，我们哥俩让你死得痛快点。警告！日出即将来临。该死！最近的地下车库入口还有300米，来不及了，快逃！刚好完成最后一次循环，距离我这800米的废弃水厂，居然封存着一座地下净水池。耐高温电机，这不就是升级2级所需的核心材料吗？无法放入交易空间，只能我亲手去拆回来。看来这一趟是非去不可。封锁市场，赵坤，你太高看自己的手笔了。电压过高，直接接入会烧坏电机。用降压模块限制输出，等升级2级风扇，就能彻底释放这组电池的全部容量。丁，检测到可组合材料杯架，2级风扇升级路线已提前解锁，请选择。选择路线2，水厂的耐高温电机重达几十公斤，还有饮用水，不腾出双手根本带不走物资。路线已锁定，只差电机了。明天日出进水厂。坤哥，那小子太邪门了，兄弟们没拦住，供水分布图被他抢走了。供水图，他想动水厂，走吗？传令面，带上独一点人，并带所有人，在天亮前从地下1级通道潜入水厂控制室，那里有工业隔热层，足够我们埋伏他。正门没有被破坏的痕迹，但水场很大，不能因此放松警惕。坤哥，鱼儿进。储量这么大。第一，地下净水池密封。糟了！哈哈哈！林爷白费力气了，防爆卷链门连着控制室的独立电源，你撬不开的。听着，我这下随风。听着，把风扇、电机和水桶放在大门口，只要你照我们给你开条地道，你滚回你的隔热屋，否则你就留在这蒸笼里等死吧。强行破门至少需要10几分钟，我的电量根本不够，没有电机，风扇也无法升级。别指望有人来救你，我们估计是有工业隔热层，手里还有冰袋，耗上个半小时轻松松，你的破风扇还能撑多久？警告！当前环境温度已达68摄氏度，1级风扇只能再维持4分钟，届时热着值将达到生命危险线。倒计时开始，10、9、8。
电子锁控制线在地下控制室，但卷帘门上方有一条维修险槽。丁，检测到2级升级条件已满足，是否升级？升级。升级成功，2级背负式风扇，满电白昼续航25分钟，当前剩余电量82%，可安全活动20分30秒。该死，远程落锁失效了，系统没反应。站住！老子弄死你！啊！6只10升桶，连桶重60多公斤，已经是这辆手车的安全载重极限。再贪心，只会把自己留在白肉里。只要修好管线，今晚所有玩家都能直接取水。2级背负分散。他竟然真的能在白昼自由行动，还能搬运大型物资。坤哥，咱们的冰袋快耗尽了，现在怎么办？传我命令，所有人立刻从地下应急通道撤回隔热屋。等天黑，林野的风扇没了优势，我们再带人封死水厂出水管。今晚把水厂给我占死，明天这里的每一口水还得由我赵坤来定价。丁，检测到密封净水池储水，鉴定结果可以直接饮用。妥了，今晚就靠你们了。大家千万别上当，废弃水厂荒废多年，里面的水早就重金属超标，喝了要人命。林野是在谋财害命，玩这套幼稚。我操，数值比赵坤卖的还好，系统鉴定的纯净水，赵坤你打脸不？一次性放出去，只会被赵坤的手下秒抢，得吊着他们。保险丝、线缆、矿件，只要这些。丁项交易成功，获得保险丝；丁项保险系交易成功，获得高压电缆的3。坤哥，那小子太贼了，咱们的人根本抢不到多少水。哎呦，咱们挂的高价水订单已经被取消了80%。废物，全他妈是废物！自行取水，他想断了老子的财路，但水厂成了公共水源，不就是一堆废铁？你必须死！谁能抢到林野的风扇或电池包，10天分量的水和土粮。废弃水厂已被我赵虎春接管，谁敢靠近，以后休想从我这儿买到一滴水。这样就把林野给我绑过来，把这砸了。就算别人找到这儿，也只能求着老子高价买水。动作都给我利索点，天亮前必须把水罐车装满。坤哥英明，这下全区域的命脉都在咱手里了。林野，你能从白昼里搬几桶水，不代表你守得住一座水厂。现在把你的风扇交出来，我还能给你留一份水，否则渴死你！烫死了！热灼汁破表了！该死，快断开抽水管，退回隔热屋，快退！丁，开启2级副风扇，强效制冷启动。老子关了主阀，看你拿什么放水！想关阀门，除非你顶着72度的高温爬上来。你守得住一辆水罐车，守不住所有人都知道的水源。这座水厂从现在起，谁都能来取水。警告：第7天结束，第2生存阶段开启。明日起，白昼温度升至78摄氏度，夜晚缩短至6小时。明日正午12点，市中心医院灼日药库开启，药库内存放3级风扇升级核心。4公里，极热地狱，这颗核心，我势在必得。坤哥，白昼才结束，频道里全是热损伤和脱水的人，补野缩和急救药的价格已经翻了10倍。林野断了我的水源生意，老子就用药卡死他们！救命！我快脱水了，谁有药？兄弟，我这儿有特效抗感染药，1盒换你10天口粮，要不要？别听他的，你现在是重度中暑，
乱吃抗感染药不仅没用，还会加重肾脏负荷。我是急诊科医生，你立刻用冷水擦拭身体，温盐水小口慢饮。谢谢医生，好多了。臭婊子，断我财路！苏晴，老子把你拉黑，我把话撂这儿，谁敢听他的指导，以后休想从我这儿买到一粒药。急诊医生，看来是真有本事。苏医生，我需要冷能核心升级风扇，你有办法？药库有你要的3级冷能核心，还有一批急救药，但我过不去东区走廊，那里白天的太阳能把人瞬间开收。我有办法带你穿过去。成交，你负责白昼路线和设备，我负责辨认和提取药品，带出来的药必须按正常价值救人。一言为定。药库分外层冷链和内层急救库，正午一到，系统就会解除药库锁定，同时切断冷链。从那一刻起，我们只有3个小时，超时后里面大半药品都会报废。那就抓紧时间出发。谢谢你们，手法专业，判断准确，带上你确实是个正确的决定。少废话，冷气撑不了多久，抓紧时间勘察路线。买药的排队，没钱的滚蛋！别应聘，看这儿，有一条后勤通道直通消防控制室。你还会这个？走，进去。昨日药库在东区3楼，但连接主楼的玻璃走廊顶棚破损。正午后温度会飙升到78度。看这儿，外层机房有医用冷硬冷凝核心，内层药库是双重机械锁，2个泄压把手相距20米，必须2人同时拉通。我找到了耐热软管和导流片。加上这个控制键，3级风扇就差冷能核心了。警告：后勤区通往急诊区的防火门已被外部强行锁死。赵坤的人发现门禁重启，想把我们困死在这儿。急什么？他们能封锁大楼，却进不去正午的东区，这正是我们的规则优势。警告：冷链已停止运行，药品有效保存时间剩余3小时。这条路只能容1个人爬行，你先回地下急诊区，我去拿冷能核心。东区现在是极热区，2级风扇只能保护你1个人，我留在这里。放心，等我回来。他要去拆冷凝核心，拦住他，把他毒死在机房里。不行，太热了，心在化了。撤，退回10分步。丁，检测到3级风扇关键材料已获得，开启升级分支。路线1，单人白昼续航提升至70分钟；路线2，双人枫木续航40分钟，可额外保护1名同行者。你选单人续航，核心肯定能带走，但没有我进去变药，里面那些救命药，你带出来也未必敢给人用。你看这几种药：热损伤急救针
和脱冷级失效的特殊针放在同一排，包装几乎一样，剂量却完全不同。一旦拿错，非但救不了人，还会致命。内层药库需要2个人配合，一个人负责释放冷藏间压力，另一个人必须在10秒内拉下远端的保险杠，慢1秒都会重新锁死。没有苏晴，我既打不开双重机械锁，也分不清那些药。这一趟必须2个人进去，再一起出来。丁，检测到升级配件，开始融合。丁，3级双人枫木升级完成。站过来，测试。丁，双人枫木已激活，可在78度白周下保护宿主及1名同行者安全活动40分钟。成功了。时间有限，你负责筛药，我负责设备和撤退，多余物资一件不带。坤哥，他们好像升级了装备，要不要派人去截杀？蠢货，外面快80了，派人去送死吗？守住所有通往地下急诊区的出口，等他们把药带出来，直接抢。防火门被关了，赵坤田在出口堵我们。药品的保存时间只剩不到2小时，现在退，这沸腾的人就得一辈子买赵坤的高价药。药可以拿，但回来的时候，命和药都得给我留下。听我口令，3、2、1，拉！热损伤急救药、补液细致、抗染刃药物，这些带走。数量确认，已转入交易空间。我建立定向用药记录，出去后按需分配。压力棒线路因长期断电烧坏了，必须单独供电，柜门才能打开。用随身电池能给压力泵供电，但会直接消耗我们双人枫木的续航。接通它。刚才求救的玩家等不起，这些针剂一旦落进赵坤手里，又会变成他卡住所有人的筹码。出口被堵住了。林野、苏晴，你们跑不掉了。我的人已经把外面堵死了。把急救针剂交出来，我就开门。不然，等枫木时间耗尽，你们就活活死在太阳底下吧。赵坤的人把守着近路，走过去只要5分钟。硬闯行不通，如果走楼顶，600米距离会彻底耗尽我们的双人枫木。药库有独立的火灾控制回路，一旦进入消防模式，通向地下的应急门会自动解锁。分区卷帘会把普通楼梯直接截断。用风扇电池激活消防回路，会消耗相当于5分钟的枫木电量。那也比困死在这里强。动手吧。
该死！本地控制权被切断了，升不起来。立刻切断医院总电源，让门禁重新锁死。坤哥，消防卷帘是靠重力落锁的，应急门已经转入机械开启状态，断电反而无法远程复位了。废物！喝水吧，补水。别管我，时间不够了，快走！喝！现在倒下，我们两个都回不去。针剂已发送，立刻物理降温，然后在大腿外侧进行肌肉注射，快！救命！我吃了赵坤推荐的高价药，怎么越来越热？我看不清东西了，救救我！不对，他不是药物中毒，而是热损伤在持续恶化。赵坤给的药根本不对症。不对症，这会吃死人的。为了卖出高价，他故意隐瞒了最基础的降温和补水步骤，直接给患者用不相干的贵重药。立刻停止给患者服用赵坤的药，听我指挥，先用物理降温。神医，我兄弟醒了，谢谢苏晴医生。苏晴，我们不能直接把低价药挂上公共市场，赵坤有的是钱，会瞬间派人把库存扫空。那怎么办？让他们先提交症状和基础状态截图，你确认后，我们再发起1对1的定向交易。好，药不能白送，让他们用等价的食物、零件或者其他物资来换，价格按正常标准走。不知道从哪冒出来的臭女人，也敢断我的财路！大家别信苏晴，她连个行医资格都没有，谁知道她的药是不是有毒？只要冷链还在运转，这批急救药就能撑过接下来的升温期。今晚开始，这里就是夜间临时救治点。赵坤垄断药品的日子结束了。只要守住这里，他就别想再卡大家的脖子。连夜间救治点都搞出来了，既然我拿不到这些药，那就让他们的药全部烂掉。今晚去把发电机给我砸了，把冷链给我停了。明白，保证让他们营造只剩一堆废药。快点，赵哥说了，绝不能让林野这批药留着。我快拿到了，怎么还不走？赵哥说了，躺在附近等着。林野要是找到替代件，我们就把人和配件一起毁。
冷链断电了。林野，这批需要低温保存的急救针剂最多撑45分钟，必须立刻恢复供电。不是普通的断线，启动线圈被人故意拆走了。那怎么办？现在去哪儿找线圈？你疯了！这是你的白昼续航电池，电量耗尽，你明天怎么在白昼行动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先保药。我去停车场，那辆废弃救护车上有通信号电机，你守在这里，随时调整需要优先转移的药品。全体玩家注意，有人恶意破坏医院冷链，企图毁掉大家的救命药，在附近接受过救治的玩家立刻赶往后勤通道。苏晴儿拿到了。降下来了，药全部保住。是赵坤下的命令，我只是照做，别把我赶出去！无耻！赵坤为了垄断药品，竟然干这种断子绝孙的事儿！崔丹，把赵坤那里的药全部退了！请收到白昼球信息，请求紧急救援。白昼温度已经升到78度了，按他发来的求救时间算，那辆货车的隔热层已经撑到极限，必须去现场降温补液，远程主要根本来不及。为了维持医院冷链，风扇电量几乎耗尽，现有续航只够这一次白昼救援。救我！我是工厂维修员，只要你们来，我把工业区设备图给你们，上面有大型制冷厂的位置。拿药，走。不行，他热损伤太严重，暂时无法行走。货车前方90米有间应急隔热间，还在独立制冷。3级风扇只能额外多护1人，我背伤员去隔热间，你留在夹层里，8分钟内不要开门。明白，快去快回。电量耗尽了，今晚必须把电池充满，否则明天哪儿都去不了。谢谢，这是你们的报酬。压缩机、换热器全部集成在同一底座上，总重240公斤。交易空间只能容纳单件20公斤以内的物资，这台离组只能靠车辆实物运走。丁，该设备将在下一生存阶段转化为唯一着日资源，所有玩家均可争夺。苏晴，既然你手里有药，为什么不免费发给大家？都这时候了，你还要等价交换，是不是太自私了？无偿发放会引来哄抢，药数量有限，
只有按需记录，等价交换，才能撑到下一次补劫。3级冷凝核心已经用来升级风扇，按我们事先说好的，其余药品和每一笔发放记录都交给你管理。分工明确，合作愉快。什么？那囤的药一盒都没卖出去。接下来5天，苏晴按记录分发药品，林野一边维护冷链和3级风扇，一边利用夜间搜集车辆零件。医院和水厂2个公共资源点逐渐稳定，赵坤则暗中收拢手下，收集车辆，准备抢夺下一件唯一资源。老大，苏晴，药库此救治记录和交换价格全部公开了。现在大家都知道，我们把普通药、特效药还胡乱指导用药，根本没人买了。水源垄断被破，现在连药物垄断也被砸了。林野、苏晴，老子跟你们势不两立！丁，第14天夜晚，下一阶段即将到来。看这里，机组还在总装线上，重240公斤。应急配送车停在北侧检修车库，但维修用的耐高温电池已经被拆下，存放在总装线旁的应急柜里。所以必须先取机组和电池，再用托盘车把它们推到北侧车库，启动车辆运走。顺序错一步，我们就会被困在厂里。水厂输了，这次老子带了所有人手，直接把工厂占了，看他们怎么抢！第15日起，白昼温度升至84摄氏度，夜晚缩短至4小时，车辆机组等大型设备无法收入交易空间。制冷机组的持有权以实际运离工厂为准，唯一一体式工业制冷机组将在下一次日出，也就是第15日清晨，温度达到70摄氏度时解除锁电。制冷机组是我的啦！3级风扇的冷却范围还不够。配送车在北侧车库，耐高温电池却在总装线的应急柜里。我们还得备齐托盘车和拆装工具，先取机组和电池，再推到车库装车。赵坤只知道资源坐标，没有内部设备图。我们走废弃货运站的检修路，虽然多走40分钟，但能避开正面堵截，顺路拿设备。丁，交易成功，获得通用轮组、扳手、耐压软管、固定带，以上均为20公斤以内的小件物资。日出后温度将达到70度，唯一昨日资源解除锁作，厂房将在40分钟内升至84度。满电续航也只有40分，现在已经开始消耗。我们必须在厂房升到84度前把东西运出来。侧门锁着，准备强拆。林野，我把每个入口都留了人，你以为绕到检修路我就逮不到你？赵坤，你的人消耗极大，你的冷却包撑不了多久。老子的库存足够轮换，你负责进去把日冷机组找出来，等我拿到东西，你的风扇我们再慢慢谈。如果我不给呢？不给，那老子就先抢了你的风扇，再拿机组。
那就看你有没有命拿了。别急着动手，这场子大得很，让他们在前面开路。林野，为什么不去成品库？公告里的编号对应一台尚未入库的样机，设备图显示，它昨晚还停在总装测试线上。你们几个分头包抄过去。坤哥，没有兵带都在这辆车上，分开后的人撑不过20分钟。全区唯一，重240公斤，安装前无法绑定车体。苏晴，动手！多谢你们替我找东西，要是没有你这个专业维修工，真不敢在里面浪费冷却包。它能靠轮换拖进1个小时，这是一场消耗战，谁的装备先耗尽，谁就得死在这70度的地狱里。把风扇关了，东西留下，我可以送你们回隔热屋。你若想拖时间，那我们就看看，到底是你的风扇先没电，还是老子的冷却包先烧完。楼梯太窄，2个人无法并排，一旦拉开距离，双人风幕就会失效，苏晴会被瞬间热晕。别急，慢点，离我太远，风幕罩不住你。明白，赵坤他们就在下面。苏晴，你进车，走。给我抢头班车！别动，你负责看路，盯着电量。可是你快撑不住了。听着，我一旦热昏过去，你必须马上关掉风扇，用剩下的电保住你自己。
啊，怎么不跑了？林野，我不毁设备，也不碰你。你胸前的电亮灯都闪红了，最多撑不过15分钟。我只要堵在这里，等风扇停了，你自然会把东西交出来。闪开！林野，把制冷系统给我，我开车送你们回去。你若连这辆货车也想要，就拿风扇来换。林野，你体温太高了，就算风扇还有电，这种温度下，人力推车，你最多撑6分钟。去北侧车库，我们提前锁定的应急电动配送车还在那里。守在这儿，别动。堵车，给我上去抢！谁想先在84度的气温下把这玩意儿搬开？林野，风扇电量只剩12分钟。不是彻底损坏，是触发了高温保护。只要给控制器降温，车就能启动。3级风幕只能罩住我们2个人，根本顾不到车头的电控模块。那就用制冷机总自救。成了，虽然维持不了多久，但足够启动了。妈的，还要运走设备，翻开路档，开货车撞过去，绝对不能让他们动车。上车。没路了。有路，坐稳，走。追，撞死他们！老大，我受不了了，给我冷却包。滚下去，别占地方。老大，救我！第3天一到，拿不到制冷机寝，大家一样活不了。给我加速！林野，不能再让他们撞了，管路马上就要断裂了。坐稳了。坤哥，先高进不去。要是现在谢物资，地表温度这么高，水和冷却包扔下去就废了。扔！把车顶的东西全给我扔了！抢回制冷机，要多少水有多少。林野，制冷机组底部的外接水管裂了。我用自锁管夹暂时压了破口，但只能减缓泄漏，撑不了多久。我把管中口径和耐温标准挂上交易平盘了，高价求购。
盯住他们，把他们逼到墙上撞停。风扇还剩8分钟，管路坏了，封闭车厢的低温最多只能撑8分钟。跑啊！怎么不跑了？把制冷机给我交出来！制冷机组留下，我送你们回去。李野，你已经证明了你的本事，没必要为了个死物把命丢在这儿。他连自己的手下都能扔在80度的路上，真把机组交出，这更不会放过他。看他的脖子，还有引擎盖下的白气，他的冷却包和发动机水温都快到极限了。只要再拖几分钟，他就得先让路。明白了，拖住他。赵坤，放我们走可以，但物资怎么分？我们能带走多少水？分你们1箱水，足够你们撑回基地。那风扇呢？能不能让我们带走？还有，你准备怎么安置苏晨？王八蛋，你耍我！把钥匙交出来！苏晴，守在车厢看着制冷机组，别来。先倒出去，去阴影里给发动机降温，再回来撞开他们。造风半是退了，可车厢里的残余低温已经撑不到5分钟。这是临时制冷回路里唯一的耐压软管，根本没有替代品。软管内径12毫米，耐温150度，工作压力至少2兆帕，只剩4分钟，不合规格的别来。成交。车厢余冷最多还能撑4分钟，你留在里面，我3分钟内修好管路。他们在修车，给我撞过去！老板，失去冷却，触发高温保护了。气压稳定，管路无泄漏，走。我的制冷机组，林野，我操你大爷！老板，车里没冷气了，会热死人的。2号车，立刻到装载厂接我，快！20分钟，没有退路，敢不敢赌？命都是捡来的，开始吧。临时制冷一旦关闭，我们最多只有20分钟，超过这个时间就会严重中暑。足够了，4级升级所需的耐高温电池、快速接头、固定带和耐压管路都齐了。核心体温38度5，还剩8分钟。林野，没时间了，跳过探压吧。不行，只要1个接口漏气，升级后的车也开不出白昼。不好！最后20秒，核心体温逼近极限。
升级成功，3级双人风幕已升至4级移动冷链，可冷却一辆小型运输车，并在白昼运送人员和大型设备。代价：持续消耗车辆电力，不能无限运行。成了。第16日至第21日的6天里，我先兑现承诺，替提供软管的玩家运回一台柴油发电机，又与苏晴去送药品和大型零件，为实地检查中央通风弹做准备。此后每个夜晚，我都用这台发电机为耐高温电池补能。为控制耗电，移动冷链每天只执行2次点图白入运输。第21日傍晚，赵坤突然发布地下商场招募。怎么了？那只是普通工业空调，设计负载远达不到300人，更不可能熬过涌入。它究竟还能撑多久？得看发电机燃料和外部冷却场。第21天结束，明日起白昼升到92度，夜间仅剩2小时，距离100摄氏度永轴还有8天。2个小时根本不够打个来回，我们拿什么搜寻物资？大家别慌，地下商场的工业空调和备用发电机运转正常，提供300个永州席位，一次性交清水、食物、电池和药品，付款后概不退换。这是给孩子生的药，我换一个洗。先别交，这商场的空调根本不是极限避难设备。赵坤不肯公开燃料和负载，谁也无法保证它能撑多久。大家睁大眼睛看看，这里现在就是凉的。林野口口声声说建什么中央通风站，到现在连个冷源都没有。你们是信眼前人用的空调，还是信他画的饼？就是啊，林野，你拿不出证据，你拿出来就别当着我们活命。想要证据，赵坤，把你的燃料消耗记录、制冷功率和实际容纳人数公开，你敢吗？这是商业机密，凭什么给你看？林野，只要你把移动冷链车开进商场，我免费给你和苏晴留2个席位，如何？免了。你不是想让我们活，你是看中了我车上的一体式工业制冷机，想拿它替你把这个骗局撑得更久。找到了，商场的外部冷蓄槽在封闭服务区，只要检查冷蓄槽和排热管道，就能知道这空调还能运行多久。坐稳了，趁人群都聚在前厅，我们从后勤跑道绕过去。他们往后跑服务区去了。带人盯死服务区。要是让他们拍到设备情况，今天收进来的物资，明天咱们就得全部吐出去。总算进来了，外面连个鬼影都没有。别放松，赵坤控制了商场，后勤通道和监控都在他手里，我们随时可能暴露。林野，你看这蓄水池早就干涸了，2台循环泵全箱死了，连排热风机都缺了一组叶片。设计容量上限只有80人，就算修好，也是杯水车薪。燃料只剩不到6小时。更糟的是，现在外界92度高温，根本无法正常排热，空调会在燃料耗尽前就因为高压保护直接停机。
林野，你果然找过来了。赵坤，你拿80人的设备卖300个席位，这是在谋杀！少废话！把车和拍下的原始记录留下，我可以退还一部分物资。你若把证据带出去，我就让商场里几百人陪你一起断冷气。你的承诺，一文不值。苏晴，收饭馆。拦住他！别动！冷气堂根本是坏的！回去！回物资，我不买了。大家静一静，冷气已经开了，免费体验10分钟。林野拍到的只是停用的备用设备，我们真正运行的是商场内循环机组。其实真的，也许人也是在造谣。他呢，只要现在有冷气就行，我可不想去外面晒。为了满足大家的需求，300个席位售完后，我们将额外开放一批站立席位。先到先得。赵坤，你根本就是欺诈！退物资，把我们还没消耗的物资退回来！退物资，做梦！后面增加的席位只是临时安置。谁再在这里聚众闹事？席位直接作废！证明商场不能用只是第一步。最初的系统公告说，中央通风站是永昼唯一长期闭断点，但谁也没去过，不知道那里官网和紧急是否完好。我们必须亲自走一趟，用这台移动冷链车实地勘察。林野，别说我不近人情，燃料、人手，我都可以提供。中央通风站能容纳1000人，不该再有天价席位。谁出过材料，可以记账补偿，但谁也别想拿入口控制别人。你救得了几个人？没有门槛，物资1天之内就会被抢光。交给我，我至少能保证我听话的人活下来。你卖出去的商场席位，连6个小时都撑不住。你若真想救人，现在立刻退还物资，让大家为去通风站做准备。行，你有种，那你就自己去试试吧。给我死死盯住那辆冷链车，一旦林野确认通风站可用，我们囤积的商场席位和高价物资就全废了。明白，已经按您的吩咐，在去往通风站的必经路口做好了标记。夜间只剩2小时，你根本无法完成往返。林野，你只能在白昼行动。我倒要看看你能不能活着回来。林野，应急医疗区、蓄水池全部完好。这里的容纳空间确实是按1000人的极端高温避难标准建的。赵坤那个地下商场只能短暂降温，这里才是真正能活命的地方。
硬件都在，唯独缺了能在100°C下持续制冷的冷源核心。检测到4级铅熔冷源，可用于公共封查测试。完整接入中央通风站，需将成长设备升至5级热能风塔。警告：一旦完成绑定，风扇核心将永久锁死在主机中，无法拆卸。只要能救人，舍掉个人移动冷电能力又算什么？警告：地面风道未畅通，冷风无法输送至各片隔热屋。坏了，旧风塔都被拆了，只剩下街道上的预留基座。这是距离最近的1号风塔基座，我们必须先建起一座小型风塔。只要它转起来，能验证灌网，也能让大家亲眼看到这公共避难我不是空话。老板，退款的人太多了，林野还公开了建风塔需要的电机、地电池和电缆。不用管退款，依着林野列的清单，把最难搞的高温电缆全部买断，一根也别给他留。1号风塔试运行成功后，可解锁5级升级材料坐标。怎么了？看来这1号风塔，我们非建不可。它不仅能验证公共方案，也是风扇升到5级的唯一钥匙。警告：高温电缆价格已超出常规估值300%，普通玩家已无力购买。中央通风站早废了。林野建风塔就是个骗局，想空手套白狼，让你们出物资给他升级避难所。想活命的，老老实实来我地下商场买席位。风塔所需材料、覆盖范围、运行原理已全部公开。建成后不收任何门票，所有提供物资的玩家名字和贡献值将永久记录在交易面板。救命！我们要求退款，赵坤扣着物资把我们赶出来了。旧公交枢纽的路又被杂物堵死，我们走不掉。距离日出只剩20分钟，白昼温度会达到92度，他们撑不过去。移动冷链是唯一能救人的车，但跑这一趟会耗尽风塔试运行的2组电池，本轮夜间就来不及运输大型部件了。风塔可以明天运，命只有一条，装电池，出发。搞定了，等他们进门，我就远程落闸。保险模块和备用线路都废了，他们进得来，出不去。快走，温度开始升了。门怎么落下来了？没电了，我们出不去了。林野，有一个重度脱水的，必须马上回隔热屋。移动冷链还有回程电，但只要卷帘门打不开，这点电迟早被耗死在这里。
林野，做个交易，把车上的一体式工业制冷机组留下，我就让人送回保险母块，机组归我，商场空调能多撑一段时间。至于这4个人，根本无法让300人撑过永昼。我收了物资，就绝不能让他们转移去支持中央冲锋战，换不换随你。只能用移动冷链的高压电池，强行反向驱动门机。林野，快停下！继续供电会同时烧坏车辆控制器和冷却管路，现在断电还能保住移动冷链。断电，这4个人就得死在即将升温的枢纽里。把人抬进车厢，那里还有余冷，快！控制器烧了，现在立刻断开电池，也许还能保住制冷核心。可这个重度脱水患者1秒都不能再等。先送人进去，车可以再修，命没了就什么都没了。李烨起效了，他们暂时脱离了危险。早上要是再晚10分钟，我们根本不可能把他们活着送进隔热屋。保险模块被人提前拆字，备用线路也遭到恶意短接，再加上赵坤这段广播，证据足够了。所以移动冷链过载根本不是意外。是赵坤，他算准了我为了开门救人，一定会强行给车辆过载。林野，滋味不好受吧？我不需要抢你的制冷机种，只要让你失去白昼运输能力，中央冲锋战的公共方案就会因为材料不足彻底瘫痪。高压电池、控制器、主风管全烧了，车载电机也因为过流锁死。制冷核心呢？一体式工业制冷核心还算完整，但整套移动冷量废了，无法行驶，也无法旋风。如果你当时提前断电保车，这4个重度脱水患者至少要多困10几分钟，根本撑不到现在。你没做错。但现在车坏了，我看看交易区能不能买到配件。同型号的控制器、保险模块、高温电缆全被买空了。是赵坤提前做主，把路堵死。我们手里的库存根本不够把车恢复原状。是林野为了救我们才让车辆过载的。赵坤这个小人故意锁死出口，还倒打一耙。那又怎么样？现在移动冷链废了，谁还能替你们运风塔材料？地下商场重新对外出售机位，价格翻倍，想活命的重新回来交钱。这个混蛋拿大家的命当筹码。我们还剩多少？什么意思？要么我们用全部材料重做控制器，修复移动冷链，但它只能保护我们6个人。那另一个选择呢？拆下幸存的制冷核心，建造一座不能移动，却能供所有人使用的公共风塔。一套高压控制器，2组蓄电池，4段耐压管，还有电机和大量高温电缆，全废了。能买到替换的吗？买不到。赵坤提前把市面上的电缆和控制模块全买断了。我们手里的水和药根本不够重新凑齐材料。苏晴，把名字和物资都记下，等中央冲锋战建成，加倍补。林野，我们不要补偿，只要这材料能让第1座公共塔封架，真正冲出2颗无心喷源，我是消防车旧棚里无限停的那一刻。
那帮吸血鬼死活不退场，这中央冲锋战是我们唯一的活路了。检测到制冷核心，请选择升级方案。方案1：修复移动冷链，可继续保护单辆车辆移动。方案2：建造固定风塔，无法移动，可开启中央风道，首次对外送风。林野，你想清楚，没有车，白天我们根本无法深入远距离的隔日资源点。选风塔等于主动放弃我们最大的白天优势。车一次只能带几个人，风塔却能证明1000人路走得通。确认选择方案2，4级移动冷链车体结构开始拆除。5级升级前，便携控制模块必插在风塔控制台上才能送走。若临时起价，风塔会立即停机。便携模块离塔后可切换为双人冷区，满电标准续航40分钟。为移动冷链车车辆驾驶舱降温时，耗电速度将随冷却空间增大而加快。林野，市场上剩余的高温电缆已经被我全部买断，你的风塔动不了。林队，这废弃消防喷雾上里留有一整卷停用的矿物国源耐红线，整卷超过20公斤，进不了交易空间，只能实物拆运。确认与消防系统断开了吗？确认断开。动手拆回去。按每300米一组编号封存，准备以后铺设安全风道。旧公交电机主区，车载电机辅助，制冷核心制冷，预留管道送风，每一件物资绝无私用。固定风塔只能保护中心广场，根本不可能铺到所有隔热区，你拿什么赢我？这只是测试塔，能否接入全程，等实际启动后才知道。续航式蓄电池仅支撑20分钟。就算测试成功，这点电量也撑不过永久永寿。 5级热能风塔可在极热环境中将热能转化为电力，并持续铺成安全风道。升级材料将在首座公共风塔成功接入后显示。成败在此一举，启动测试。警报！1号风道压力异常，禁止送风。 问题不在新建风塔，是通往广场的旧风道，里面的防火阀卡住了。林野，距离日出只剩25分钟，移动冷链车已经拆了，你没法再进白昼区。守地下检修口，你们2个跟我下去。苏晴，你留在道面监测体温和风塔压力。好，你们千万小心。电动装置彻底废了，只能手动转轮盘。我先清秀。 等会儿3个人轮流转，千万别勉强，连续用力会迅速脱水。免费冷气都开了，人呢？怎么还没过来？老板，大家交过物资上过当，知道这空调撑不了几个小时，没人愿意用最后的材料换一个无法兑现的席位了。妈的，一群不知好歹的穷鬼！ 最后一拳，给我干！累了，快接通蓄电池！他失败了，我们要被烤死！别乱，这是管道积热，不要摘机，
继续空斩送风，把里面的热空气排出去。丁，1号风塔稳定低温区已建立，中继节点绘制成功。林野，当前试运行电池只能撑20分钟，就算加上丰田的应急电池，也根本解决不了永寿危机。但它证明了公共风塔方案是活路。丁，第1座公共风塔接入成功，成长社5级升级条件解锁，前往城市太阳塔取得唯一热能核心。警告：第25日清晨，距离100摄氏度永昼剩余5天，关掉商场维护岛冷气保存燃料，准备所有剩余冷却夜晚开操。这一次，老子也要去太阳塔。怎么停了？我还没吹够啊！快跟我走，沿隔热通道退回。林野，试运行电池已经耗尽，剩下的应急电池加起来也只能再撑25分钟。等永昼降临，这点电连1个小时都撑不过去。丁，距离永昼还有5天，太阳塔将在最后一个夜晚开启维护通道。塔内热能核心是成长设备升至5级，让公共风塔获得高温自供能能力的唯一核心。完成中继安全封道后，方可转接中央通风站。距离18公里。不能用交易面板。最后一个夜晚只有2小时，一旦天亮，气温飙到100度，普通车辆根本开不了。能不能拿到核心后，直接送去中央通风站？中央站的主机完好，但从太阳塔直接运过去路程更远，沿途没有任何安全风道。最稳妥的办法是先让这座风塔获得持续功能，再以这里为起点，向中央站铺设安全路线。林野，我有车有人，还有足够的日冷耗材，交出风塔的连接方法，我负责把核心带回来，给你和苏晴各留一个永昼席位。1000个人只等这一条通道，给我2个位置，是想让我帮你把剩下的人都堵在外面？那就看谁有本事把东西运出来。等到最后一夜，就算10小时内抢不到血，太阳一出来，除了我的冷藏车，谁都不敢继续追。主路彻底塌了，只能走那条工业小路。你们自己选，但核心只有1枚。赵坤拿到核心后，会不会认这3个席位？你们最好想清楚。
不用盲目去追，那台车是我修的，临时接入的电芯承受不住长时间满载，最多跑3公里，控制器就会被过热自动断电。顺着胎印儿去废弃收费站。自作自受。救我！赵坤根本没想给我席位，他抢了电池，还逼我说出了通往太阳塔的工业组路，不肯说完整的拆设方法，他们就抢走电池，踹路边的钢制护栏，把我压在这里等死。救救我！他的腿血流受阻，再拖下去，这条腿就保不住了。他是个叛徒，我们走，别管他。轮流换班，抬钢板。为了救这个叛徒，前线风扇的电量都快耗光了。现在白肉已经升温，我们什么都做不了。账可以以后算，人死了就什么都问不出来了。赵坤准备了3辆冷藏车接力运输，每辆车只跑一段，一旦过热，就拆下冷却液和电池转移到下一辆车上。他还准备在辅路上分存废车，在最后一夜彻底结束轮胎。车还给你们。赵坤拆走了外接电池，但你焊进控制器的那组供电电芯还在，勉强够搬运车在塔内输送废品。林野，不对，最关键的锁紧环不在这里。没有锁紧环，我们根本带不走热门核心。看来我们必须在赵坤进入核心室。达到92度了，风扇电量还剩多少？驾驶舱温度26，电量还剩40%。你守好风塔伤员，我继续测试。最后几天还敢挡路，自己找死！你的电量只剩9%了，立刻返回。我们只是普通玩家，拿不出核心工具当谢礼，但我们是跑重残的。修好门，最后一夜我们轮换帮你开车。正缺人手，成交。那层维护通道被锁了，这里距离核心室更近，能省10分钟。这消息，你们为什么不卖给赵坤换物资？他连停车救人都不肯，真把核心交给他，我们进了中央站，也迟早被他扔出来等死。玩家赵坤挂出悬赏，提供林野行动路线者可提前获得中央冲锋战场券。有人把我们的路线卖出去了。苏晴，这时候还把物资浪费在废人身上，他们又不能帮忙搬运核心，这不是浪费吗？他们熟悉重载车辆，也答应帮我们铺接入线路。
更何况，救人不是先算这个人值不值得。我还能开车。我们留守峰塔，提前铺设核心接入线路。放心去吧，我们这就把物资送到300米节点，绝不拖后腿。跟着我干，每人一辆冷藏车，核心到手，少不了你们的好处。把2号、3号冷藏车提前开到6公里和12公里间内，轻型引路车留在第3接力点。另外，让耗材车的人带上维护令牌，先去中央通风站站住门禁和排热控制体。是。搬运车负责从核心室运到塔外，借来的货车托运，绞盘负责装卸。留守组预置中继物料，苏晴带急救物资和最后的2个一次性冷却包随队。听着，所有救援必须服从剩余时间，不能让整支队伍困在塔里。不是不救人，是每停一次都要知道代价是什么。最后2个小时，没人有资格替所有人随便浪费1分钟。出发！赵坤，林哥，货车根本过不去，要不咱们丢下这些铁疙瘩，步行进塔？不行，没有搬运车，320公斤的核心根本带不出来。现在轻装抢先，只会把机会白白送给赵坤。林队，废车的发动机和轮胎全没了。赵坤故意把能拆的都带走了，就留下这个死沉的车壳，光靠人力推开，起码要20分钟。拿耐热吊索和手摇绞盘来。所有人轮流转动绞盘，拉！小刘，再回城一侧离奇反光标记，免得回来时撞上残骸。走，去太阳塔。林哥，赵坤的人已经从西门进去了，不跟着他们挤，走东侧控制通道。锁紧环还在，带上搬运车进核心室。警告：管道余热倒泄，室温正在急剧上升。温度太高了，这东西要炸了！快跑啊！不是爆炸，是回流阀没关，热能继续倒灌，转换片会被车体烧毁。你不是
是自诩会修吗？25分钟，你修不好，我们谁都别想活。体温还在上升，风扇电量只剩40%了。不准停，继续往前走。他已经出现意识障碍了，再拖几分钟就会死。把我们回城的冷风分给他。我们慢了一步，而且少5分钟冷风，时间不够了。抓紧时间！核心吊起来！赵坤吩咐他司机，只要核心离开机座，立刻锁死上层安全门，把你们关死在里面。赵坤要过河超了，打算把我们关在塔里。警告：余热系统失效，距离最后夜晚结束38分钟。安全门断电锁死了，控制线被赵坤切断，室温还在升，等不到天亮我们就会被活活闷死。找到了，手动泄压管在这儿。苏晴，帮我固定。拉！风扇超负荷运作，电量撑不过20分钟，连回驾驶舱都不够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冲出去！动作快！停队，快走！车太重了，根本追不上。赵坤用的是3车接力，每辆车最多跑6公里。第一处能快速转运核心的地点，只能是那个废弃加油站。第一辆车底装了备用的盾，赵坤为了给第2辆车减重，接力后一定会把电池丢在第1辆车里。走排水通道，抄近路。距离最后夜晚结束只剩34分钟，必须在他们第2次接力前拦住他。隔断1号车的冷却管，拦住他们！危险！不关掉阀门泄压，根本没办法靠近，会被管子抽死的。林野，白雾里根本看不清，盲目冲进去，不是被高压软管抽伤，就是吸入大量冷却剂蒸汽，
用电池还在，快搬上车！这只能维持极短时间，移动冷链还是无法恢复。走排洪道，赵坤的冷藏车体型太大，只能绕公路。走这条近路，能把刚才损失的7秒钟追回来。废物！第三辆车为什么启动不了？电量低于启动阈值，无法启动。把核心拆下来，强行转移。林野，做个交易，电池给我，换2箱水和5个中央通风站席位，我保证以后不再阻拦公共风塔。核心接近公共风塔，风道向所有人开放，你可以走，但你不能决定谁有资格活。把唯一的筹码交给一群没物资的蝼蚁，你做梦！警告，最后一个夜晚还剩20分钟，太阳将在20分钟后升起，此后不再落下，室外温度将稳定在100度。强行启动，连核心一起带走！警告，核心温度过高，缺少动力电池，核心最大稳定时间仅剩25分钟。不行，太阳塔记录显示，核心一旦超温就会永久锁死，再也无法连接风塔。公共风塔只有2公里，立刻转向，先接风塔铺好后续风道，才能保住核心。放屁！中央通风站在3.2公里外，我们能撑到。进了风塔，这核心就变成大家的公共能源了，老子不干！把劣质冷却液全部灌进管路，给我强行启动！完了，核心稳定时间只剩22分钟。老子跟着你，是为了换取永昼席位活命，不是为了陪你看着唯一的核心被毁。谁敢动我的核心？公共风塔好歹吹过冷风，你除了抬高价格卖席位，真正给过我们谁活路？一座风塔救不了全城，等你们走到中央站，大门还是得由我来开。负载太高了，电机带不动。右手摇轮，放电机起步。丁，5级热能风塔升级完成，解锁高温自行功能，向下一座风塔铺设安全风道，已解锁无模块应急低档模式，开下便携控制模块时，辅助电机仍能短时维持最低送风。10、9、8。丁，连接中央通风站申请已被退回。警告：永昼已至，所有个人隔热屋制冷停止。我的屋子在升温，每5分钟升2度，救命啊！门外是100度，门一开就会被烫死。这隔热屋已经成了铁棺材。都别挤，别带风塔零件和重物的先走，其余人按屋温高低分批进。我看，这是老子的水，谁也别想碰。你可以带水，但你多堵1分钟，后面就多死一个人。林野，最后一排隔热
林野，别白费力气了。中央站临时制冷只剩47分钟，想进站就把你们所有的水和冷却耗材交出来。至于林野，只要你把热能核心送来，其他人我可以考虑放行。主峰塔的轰鸣声预示着过载，必须尽快。大家别乱，轻伤的走中间，拿隔热板的守住两侧，谁也别抢位置。林野，我这2块是高能电池，只要你让我插到最前面，电池就是你的。电池可以收，只计公共贡献，不换插队资格。你同意，我就接。林野，隔热屋里已经52度了，我们快撑不住了。电机烧了吗？换整台电机至少要10分钟，但后方隔热屋最多只能撑6分钟。轴承里的润滑脂被高温烤干了，不需要换电机。拿工具给我，快！活下来了，我们活下来了！怎么回事？风怎么变热了？热能核心和风机运转正常，这不是我们的问题。热源来自通风站内部，有人开启了地下排风管，把设备废热全朝我们排过来了。警告：工业排热模式已开启。当前管理员赵坤。顶不住了，先退回隔热屋等吧。不能退，大部分隔热屋已经超过60度。退回去只能把自己关进更小的高温空间，我们没有第2条路。排水管沿街道设置了3处外部泄压阀，只要手动关闭它们，赵坤就没办法把全部废热集中吹向这里。给林野搭出一段临时遮挡。主电机因反向压压，将在22分钟后过热停机。关我的阀门，把剩下风机的功率给我开到最大。赵总，临时冷却时间从47分钟跌到29分钟了，再排热会耗光所有制冷物资。慌什么？把后坡那辆耗材冷藏车接入站内临时制冷管路，抽干它的压缩机和冷却液。要逼林野交出核心，所有消耗都能补回来。任何人不得靠近控制台。只剩18分钟，2处距离太远，我一个人根本不可能全部关闭。这是第2和第3处阀门的位置，第2处地交给我们俩。好。我去高架平台上的第3处。3分钟，我们只有3分钟暴露时间。其他人举着隔热板在后面接应。记住，任何人只要出现眩晕，立刻退回风道，绝不能用命去堵阀门。明白。该死，左指螺钻被高温烤死了。用随队的手摇绞盘，快！
们又降了！把最后几罐冷却具全倒进临时制冷管，快去！不干了，再干下去，制冷时间就归零了。你想被取消席位吗？滚出冷区！大家醒醒吧，他的席位根本不固定，物资店少，他随时会把我们扔出去等死。给我关上！临时冷区限额30人，入场需交出全部物资。把核心推到门前，林野和苏晴可以接。至于其他人，谁出价高，谁活。只有30个位置，林野，把热能核心交出来吧，好歹能活下来一部分人。你放屁！赵坤连自己手下的席位都取消了，他会管我们死活？大家看清楚。中央站缺的不是容量，而是长期运转的公共冷源。只要接入热能核心和5级风扇，所有主风管都能恢复。赵坤所谓的30个席位，不过是用冷藏车耗材维持的临时冷却。我监测到赵坤的剩余冷却时间，因为连续开启工业排热，站内临时制冷只剩13分钟。就算现在交出核心，他也来不及接入。他只是想先控制核心，再用席位逼所有人交出全部物资。我管不了那么多，先拆了核心，换个进去的名额。你们疯了！风道里还有人在管音，现在拆了核心，他们会被活活热死。住手！我不求你们无条件接我，苏晴，重新统计风道人数。还有最后5个人，正在往这里赶。在最后一个人抵达前，谁也别想替后面的人关闭生路。我是之前帮赵坤搬耗材的。赵坤守在压力调节机旁拧住了螺栓，一旦入口失手，他就带会走他。没这东西，可惜根本没法安全接入主风管。必须拿到调节镜，出行找入口。这里有一处侧面控制中产内，但是内部温度超过70度，里面的玩家根本无法靠近手动门锁。用电池风扇。有冷风进来了，手柄降温了，我正开门，不好！赵坤把进风闸关了。警告：进风截断，电风扇模块出现严重混压。最终连接时间确认，必须将热能核心、电磁风扇模块同时送入中央站。核心开除后，中继风道仅靠备用电池可维持2。一旦出现风险，我们就只有12分钟，再也没有人接应。听着，12分钟倒计时会在核心离开风塔后开始，那之后我们一步都不能停。最后2名玩家已经通过1000米节点，距离中央站维护口只剩200米。他们一到维护口，我们就通知守塔组拆核心。别等了，林野，为了2个人要害死我们所有人吗？立刻拆塔！闭嘴！中俊风机保持最低功率，苏晴接应最后2个人。守塔搬运组听我口令，等他们抵达维护口再拆核心，其他人清理维护口，准备接车。最后2人已经抵达维护口，可以拆核心。守塔组关掉外部线路，卸核心。快推！林野，把车推进来，只要车进来，你和苏晴可以活。拦住他！听着，只剩6分钟了，守着这扇门，我们都得死。你们找死，别怪我！
水快没了，林野，风机还没好吗？线圈过载烧黑了，拆中央风扇的线圈换上。规格不对，强行更换无法匹配。我重新绕线，把你们身上能用的东西都拿出来。这是从太阳塔带回来的陶瓷隔热套，我刚拆下来的，能护住新线圈。别慌，身体能动的，跟我去转动应急送风轮，手动排风。没有压力调节器，冷流进不去主管道。检测到能源核心启动，请选择连接模式：一、保留便携形态，维持单人冷区；二、绑定中央通风站，建立永久公共冷源。注：绑定后便携风扇模块将永久留在此处，无法恢复为个人装备。警告：管路压力持续升高，若8分钟内未接入压力抢裂器，热能核心将触发保护性紫色，所有连接方案失效。压力调节故障。林野，看到我的车了吗？先前为了给站内制冷，我的冷却月扣快耗光了，这车最多还能撑9分钟。赵坤，把压力调节节送回来，这里有几百条人命。人命，管我屁事儿！听着，最后一个交易，拿你的热能核心换调节器，带着风扇，其他人是死是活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台风扇是你一点点修起来的，怎么选应该由你自己决定。继续解决中央接口。你不开启个人冷区？我去拿回压力调节器。站内核心锁定还剩8分钟，赵坤的冷藏车续航也只剩9分钟。双方比的不是谁跑得快，而是谁先被高温耗尽。核心还在中央站，风扇只剩这点电量，8分钟内拿不回调节器，我和中央站都得完蛋。建中，给老子提速，冲出去！李野，我可以把手里的调器交给你，但你必须分我一部分公共冷区的控制权，让我进站。可以让你进站，但没人再有权拿冷风当筹码，决定谁能活。装什么圣人？老子不信你真会放弃唯一的个人优势！给老子开！调出调节剂，我用风扇把你带回中央站。你不敢看着核心锁死，把热能核心送到车边来，否则大家一起死在高温里。警告！
中央站核心锁定还剩150秒。冷藏车冷却系统已经失效，车内温度正在失控上升。最后还是得求我。最后一次机会，交出压力调节器，带你回去。带我回去，林野，你求我啊！只要这压缩机还能转，你就得听我的。开门，快出来！不，这是我的，水是我的，交易凭证也是我的。从这里爬出来，快！把箱子扔了！扔了就一无所有了。只要有水、有吸位记录和调节器，他们都得听我的。林野，热能核电座只剩110秒，再不回来就来不及了。风扇只能支撑10几秒，放手你就能活。我的东西谁也别想拿走！检测到压力调节器已切入，绑定中央通风站后，风扇将无法拆卸，个人升级能力也将永久失去，是否继续？断电了，绑定失败了吗？大家别慌，先散开，全部靠墙坐下，尽量减少身体活动，降低体温消耗，等待设备重启。凉的是冷风，成功了。30个私人临时席位及收费权限已全部清除，公共冷源已开启。所有还活着的人再也不用拿物资买命了！后悔吗？他以后再也不属于你。他本来只能给一个人吹风，留在这里更有用。这一次，风吹到了每个人身上。